主要是很多风水师呢，都跟台湾的政商名流的关系不错，因为很多政商名流都很喜欢看风水，结果成了对岸极力要挖掘的一个对象。那么希望呢，说能够跟他们成为什么两岸国事密友这样的一个情况，好，希望能够多这个挖到一点情资等等。知名风水师张旭初就说，曾经有大陆官员透过台商，希望可以好好认识他，但他强调自己必须要有定力，很清楚自己的专业所在，才不会走偏了。一张张到对岸看风水的照片，被称为地理风水大师的张旭初，是许多对岸企业肯花大把钱请过去的台湾风水师。树大招风，不少大陆官员就曾透过当地的台商，希望可以和张旭初成为两岸国事密友。避开酒跟色，酒跟色跟财，不要贪心啊！你只要不贪心，就不会有陷阱。拿出远雄建设送的茶叶礼盒，张旭初说，在台湾他不帮人看风水，除非是熟识的企业，像远雄建设或鸿海、郭台铭等人。除了企业家不分蓝绿，只要有候选人选举总部成立，就要找张旭初看风水拼好运。不过大陆邀约硬是往外推，难道不怕成了对岸公敌？对媒体比较内行的人，然后毕竟有一些问题的话，他可以提醒我，这样的话对我来讲是一种守护神嘛，一种保障。这些政商关系好的台湾风水师，警戒政党关系好，看准这层关系，中国锁定目标，用钱用美色循循利诱，以便搜集情资。果然出现大漏洞，就怕造成严重的国安危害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